小狐狸迪迪玩具。今天我们准备了四条轨道和四辆不同大小的翻斗车哦。好了，现在工程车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开始给它们放入弹珠。红色、黄色、蓝色还有绿色弹珠，红色 red， 黄色 yellow， 蓝色 blue， 绿色 green。哪个颜色的弹珠会最先到达终点呢？现在是蓝色弹珠领先哦，它竟然跟黄色弹珠一起到达终点了。那这一次我们放下的是大颗的弹珠哦，这个弹珠非常的重，比刚刚的小颗弹珠还要大五倍呢。大的弹珠会不会把小工程车给撞走呢？答案揭晓了，差点就掉出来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放黑色弹珠吧，黑色 black， 每个轨道都放入和黑色弹珠。工程车哪个能全部接住呢？大家一起来看一下。感谢观看小狐狸迪迪玩具，要记得关注我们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